好吃的糯米珍珠丸子。是的，是的，大家快来！舅舅今天分享这糯米丸子，做法简易，特别美味，是舅舅近期个人比较满意的料理，希望大家可以做起来，做点给家人尝尝，特别有意思。对，千万不要错过。首先，将100克糯米浸泡几个小时，或隔夜都行，然后沥干水分，搁置一旁备用。料理盆中倒入肉末150克，鲜虾150克，剁成虾泥后加入马蹄3个，去皮后切成小颗粒，香菇1朵，切细，小红葱、蒜瓣各2个，剁碎后一起加入。接着开始调味，半小匙胡椒粉，1/4小匙五香粉，半小匙白糖，半小匙生抽，半小匙生姜末，半小匙麻油，1大匙玉米淀粉，半小匙盐，1大匙蛋白。接着再将所有食材拌均匀。食材拌匀后，再用勺子用力抛摔，一直抛至肉末产生粘性。好了，先搁置一旁待用。备好香蕉叶，剪成直径7公分的圆片，涂上一层薄油防粘。将沥干水分的糯米倒在碟子上备用。取出调好味的肉末，用虎口挤出一颗颗的丸子，然后表层再均匀裹上糯米。重复相同的步骤，直到肉末完成为止。此食谱完成后，共得丸子15个。蒸锅内的水预先煮开，将备好蕉叶放入蒸格内。备好的丸子再稍微塑形，让每个丸子看起来更工整。再将丸子一一放在抹过油的香蕉叶上。锅子里水煮开后，将蒸格放入，盖好，中火蒸15分钟。时间到，熄火，将成品取出。待成品稍微降温后，在表面撒上一点芝麻，一点红辣椒，芹菜茎切成小颗粒，这样完成后的成品色香味都俱全了。这也太好看了啦！是的，好看又好吃。这是舅舅个人近期比较满意的料理，成品香气足，口感也很棒。表面糯米蒸熟后软软的，内馅又香又弹牙，加了点马蹄，又带一点脆脆口感，
真的太好吃了！找个时间，大家做一些给家人尝尝吧，相信大家都会喜欢。对，我一口气吃了3个，超开心的。舅舅也很喜欢，也很开心。谢谢大家观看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彼得舅舅。我是嘟嘟，欢迎回来我们的频道。舅舅今天做什么？邻居老奶奶托了她儿子给舅舅传了简讯食谱，说奶奶想吃咸水饺，希望舅舅给她做一做。奶奶古早味，我们快做。OK， 首先将120毫升煮至沸腾的热水，趁热加入100克成面粉中，边加入边搅拌，要小心烫手。是的，别急。接着盖上焖一焖，将300克糯米粉倒入料理盆中，再加入1小匙食盐，75克白糖，然后稍加拌匀。舅舅，这白糖会太多吗？不会，这食谱很标准，想跟着做的朋友不建议自行调整。舅舅是做过了吗？开始舅舅也有点疑问，所以事先试过了。接着将半透明的成面团加入，成面粉实质上就是小麦淀粉。它有什么作用呢？它里面有少量残存的面筋，可以提供咸水饺所需的强度。接着将250毫升室温水分少量多次，慢慢的加入，边加水边和匀。慢慢的将水加完，确定料理盆内没有大片干粉后，加入70克猪油，这也可以用白油或其他食用油替代。效果有什么差别呢？油炸后咸水饺表面的珍珠泡，肯定没有比用猪油来的好看。口味呢？选用猪油会比较香脆。再将猪油揉入面团后，面团表面较为光滑，软硬适中。这时将面团置入密封袋内，冷藏3至4个小时，这可以让面团完成乳化。好了，舅舅，我们先去喝个下午茶。好吧，喝了茶再继续。Let's go。好了，嘟嘟，喝过了茶，我们开始来准备内馅了。锅内倒入3大匙油。油热后，倒入30克蒜末，中火爆香。接着，3朵香菇泡软，切丁后加入50克胡萝卜切丁，一起加入炒香。这时候也可以加些青豆或玉米粒，因为家里没有，所以不加。这会造成影响吗？没关系，影响不大。接着是50克切丁沙葛，这沙葛也可以用马蹄取代。用马蹄会更脆口是吗？可以这么说。接着加入鸡肉丁与虾仁各120克，炒香后开始调味，1大匙白糖，这可以中和馅料中各种调味，1小匙鸡精粉，1大匙生抽，半小匙胡椒粉，1/4小匙五香粉，1大匙蚝油。接着将所有食材炒匀炒香，加入少许麻油增添香气。哇塞，也太香了啦！这香味也太诱人了。舅舅，不是味吗？好吧，你来试，味道如何呢？真够味。最后，在1大匙玉米淀粉内加入2大匙清水拌匀。
接着倒入内馅勾芡，勾了芡的内馅比较顺滑，也比较成团。用粉皮包起时比较粘实，内馅不松散，特别容易处理。将内馅炒干离火，盛起备用。取出冷藏了3个小时的面团，移至到案板上，用双手再次搓揉2至3分钟，直到面团表面光滑，内部细腻。最后再将面团揉成条状，用刮板切分成小剂，每小剂约30克，搓圆待用。降温后的内馅加入适量韭菜。舅舅，韭菜还可换成其他的吗？可以改用青葱、芹菜、韭黄等等，只要味觉与视觉上获得提升，想怎样都行。个人喜欢。是的，拌匀备用。一切准备就绪，我们开始来包咸水饺了。取1小剂面团，稍微揉匀，拇指弯按成约半公分厚片，不要太薄。再用拇指按个浅窝，用线挑或小汤匙勺入适量的内馅，盐可能多一点。没问题，这糕坯油炸后会稍微膨胀，多一点内馅，油炸后内部才不会显得空洞。将2则对折捏合，一个糕坯就完成了。这做法感觉不难操作。是的，一点不难。厨房新手不必担心。记得用线挑或汤匙尾部将内馅按至紧实。又完成另一个了。是的，此食谱完成后共30个。好可爱。接着是热炉炸了吗？对，或内倒油，油量可以稍微多一些，方便油炸，而且效果也会比较好。在油热后，放入1小块切分后多出来的小面团，小面团浮起即表示油温足够热度。接着熄火，再将糕坯置入，利用油温油炸至糕坯浮起，一次别过量。煎中用筷子轻轻摊开，避免粘黏。当糕坯浮起时，再将炉火重启，保持中火，一直油炸至金黄色。间中将糕坯轻轻翻动，这样才能确保均匀上色。糕坯下锅时已是半熟成，基本上没有熟不透的问题。老奶奶一早有交代，说是上了年纪，过度油炸易上火，所以这里稍微金黄就离火了。再熄火，一直重复至完成。这油在油炸后依旧保持清澈，可以重复使用，所以不需担心油量。哇，一个个圆滚滚的，真漂亮。表面呈现出很多大大小小的珍珠泡，这会使成品变得更香脆。如果是选用植物油，效果就不会那么明显。这20个给奶奶。来吧，嘟嘟，尝一个。
舅舅也来一个。好吃，再来一个。各位再见。嘟嘟找奶奶去喽，拜拜。